欢迎收看《台湾世界》，我是阿明张伟民。咱看到台海真正无平静。今日开始咧，咱看到伫金门海峡吼，伫咧这附近，咱看到解放军伫一个吼，咱讲13号甲17号，就是到拜六时阵，要进行着这个实弹这个演习啦吼。啊，对金门吼，咱讲距离才71公里，遮尔近的这个距离啦吼，引发着真正紧张。尤其吼，过去咱讲金门是第一个这个战线，啊，即阵对金门人来讲吼，尤其来紧张。但是咱看到规个台湾的这个吼空袭也好，也是讲这个临海遐好吼，拢做好真焦整这个准备。那么看到讲吼，真正这个咱讲台海即阵吼，应该是危机这个曙克啦吼。所以咱嘛看到讲，哇，真正咱这个国防部嘛有新的这个教招的这个部分来去做一寡这个动员的这个部分吼。按算伫2022年要来上路吼，咱看到这个调集的这个频率吼，会哪来哪悬。过去2当1摆啦吼，这回要改做是1当1摆吼。啊，天数吼可能伫尾手内底7天改做是14天，就是2礼拜吼。啊，这个吼新组的这个部分吼，咱讲即阵吼，这个士兵差不多700到800只的这个部分吼，啊尾手会按照伊吼是士兵，也是讲这个士官，也是讲军官来去做一寡这个无共款倍数的这个增加。另外咱讲吼列管这个部分啊吼，嘛要讲吼，即阵吼可能是12天，要延长到吼可能到15天这部分。啊，调线的这个人数吼，嘛会增加到26万人吼。所以咱讲吼，为什么这回这个教招这个人数会豆豆咧要来提升的，画出这款的这个想法的，就是讲吼，可能真正咱的这个后备动员的这个力量，可能即阵也无够。所以咱看到，咱讲这个国防部长严德发伊安怎讲吼，国防部未来会成立一个或者是防卫这个动员署啦，是后备这个系统伫咧。咱讲吼，后备这个旅吼会自7个增加到12个，互咱这个后备的这个动员能力哦，会哪来哪强吼。安怎来去应用？咱嘛讲到吼，美国这回咱过去来讲7项军售案吼，即阵有3项已经美国国务院要来批准了吼。啊，这对台湾有虾米款的影响？对台海啊两岸关系会安怎变化？咱今日做伙来讨论。接不定先来邀请3位来宾，第一位咱们邀请国防安全研究院副研究员陈良智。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第二位咱们邀请台北医学大学通识教育中心教授张国成。主持人好，各位乡亲时代大家好。第三位咱们邀请国民党文团会副主委郑兆新。大家好，大家好。是咱头都有讲到吼，这个动员这个部分吼，能量爱豆豆来提升来提悬吼，但是咱嘛讲到，看到吼中共有这款动作，咱嘛无咧这个意外啦吼。咱其实伫咧过去的时阵看到中共动作遮尔济，咱其实对着吼咱讲实弹这个报告啦吼，就是讲吼真正要去操演的这个部分，咱嘛有去因应做进行啦吼。咱看到过去伫咧9月底的时阵已经拍过一摆啊吼，这是无限高的吼，无限悬的这个部分啊吼，就是这个飞弹这个部分。咱看即阵要搁伫恒春遮吼，弹到吼上悬吼，也是上长这个距离，会到这个宜兰外海遮吼。咱看到这个部分，就是咱爱有这个因应的这个措施。首先，咱就要先请教咱这个副研究员啊吼，安尼动作就是讲共军吼解放军因有动作，咱嘛有动作来做回应，咱的战力敢会输伊 ？OK。谢谢咱主持人阿明的这个问题吼。首先我是讲，要甲观众朋友解说，就是讲吼，确实有影即阵时间以来吼，解放军伊毋嘛那干伫迄个像主持人头拄仔一开始讲的，伫台湾海峡吼，伫金门即个附近来实施演习。其实伊过去伫迄个迄个渤海湾是黄海、东海、南海、大海，其实伊是有一系列的一个军事演习，好，所以即个安尼宣布伫即月迄个13到17号伫金门来实施演习，这其实无意外，OK， 好，是一系列的即个运作内底的一个部分，但是我要提醒观众朋友，就是讲，当咱看到媒体的时阵吼，讲伫台湾海峡来举行演习，第一间咱看到可能会足惊吓的吼，但是搁进一步去看的时阵伊是伫台湾海峡的对一个部分，这当然就搁有另外的差别啦。是。原来伊是伫福建吼，伫这厦门的这个沿海，当然是我金门足近的吼，但是
比起你讲伫澎湖，吼，还是伫咱讲海峡中线的东边这边的台湾海峡顶悬来实施演习，这当然就是无共款的嘛。意义上差真济吼。嘿，其实吼，这我甲差不多1个月前吼，伊伫南海实施这个演习的时阵吼，讲要伫南海演习，但是咱就咧想讲，哇，伫南海演习的时阵是伫东沙的附近，还是真挖台湾。那安尼，当然这敏感性跟威胁性就加较悬啦嘛吼。但是咱看迄届的演习吼，伊是伫迄个海南岛顶悬较挖西边，所以迄距离来讲吼，就离台湾吼这边加较远啊，所以迄个敏感性跟威胁性就较低啊。是。所以我是感觉讲，看到对方咧举行这个军事演习的时阵吼，咱爱进一步看伊所在的地点是伫对个。OK。当然像你讲的这个台湾吼，我来测试咱的这个飞弹吼，这部分当然台湾咱国军这方面吼，当然爱做出相对应的这个反应。你袂当讲哦，伊有一系列的这个动作，台湾完全拢无表示。是。所以咱的防空飞弹的这个部分，当然是咱的一个作为吼。前几日啊，大家可能我有看到咱国军吼有一个计划吼，想讲要伫迄咱的 ADIZ 的迄个西南角吼，来进行迄个海军的这个演习。目的就要对伊的这个飞行机吼，不时为咱的迄个 ADIZ 这个西南边这个部分里面吼做一个反应，所以国军在这部分吼，其实确实拢有准备，嘛有反应。我感觉这部分是我有必要的。有影啦吼，咱看到真正，咱的这动作嘛咧无输因吼，咱看到是这个国家中山科学研究院吼，咱就是专门咧制作这个武器的这个部分。虽然吼，咱有武器爱向美国来买，但是咱家己制作这个部分飞弹吼，拢有这个射程吼上，也是讲伊这个范围拢有吼。占得的这个目的存在啦吼，但是咱们看到讲，这回这个外媒吼，这个 Reuters 报道啦吼，美国要对待军售，咱头段嘛已经讲过啊，空对地飞弹等等这3项已经得到美国国务院的批准吼，已经送到美国的这个国会来审议。但是咱听到讲外交部长安尼吴钊燮回应讲，即阵也无收到这个正式的这个通知吼。但是咱们看到讲，因为这个台海遮尔无平静吼，真正美方是对着吼台湾吼6项保证，佮台湾关系法继续。来提供咱防卫性这个武器啦吼，先做来看。9月传出美国将要卖予台湾7项先进武器，路透社13个独家报道。根据消息人士指出，其中3项最近已经得到国务院批准，包括洛马公司生产的高机动性多管火箭系统，波音公司生产的空对地飞弹，甲用伫 F-16战机的外部传感配备。北京会将军售案送到国会审议。那我们现在还没有接到正式的通知，中国的军事威胁是越来越严重。那但是美国政府也依照对台6项保证和台湾关系法，持续提供我们防卫性的武器。那有关于这方面，我们对美国政府表达感谢之意。虽然这项消息拢还未得到证实，不过《纽约时报》指出，这批军售中上敏感的就是远距攻略型的空对地飞弹，因为突破台湾关系法中防御性武器限制，让台湾得到攻击中国本土的能力。川普政府也照出展现对北京的强硬态度。另外，总统蔡英文昨日暗受邀伫捷克公元2000论坛发表录影演说，创下台湾现任总统参与的首例。蔡总统也对顶个月拜读万难来台访问的捷克参议院议长韦德奇再次表达感谢。His declaration in Mandarin Chinese that he is Taiwanese not only moved the Taiwanese people, it also encouraged us to face up to the intimidation and challenges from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regimes across the strait. 外交部吴部长也会以这个预录的方式，以线上发表一个演说。公元2000论坛是捷克前总统哈维尔伫1996年创办的国际会议。蔡总统除了表示，台湾甲捷克是共享价值的合作伙伴，未来将会加强合作，也批评中国趁其他国家抗疫的时阵，操纵科技监控人民，把持物资，限制资讯甲言论自由，扩大主权侵蚀，以规范为基础的国际秩序。记者综合报道。
头拄咱讲到吼，这个三项啦吼，就是咱讲空对地，尤其是上界吼重要这个武器啦吼。咱嘛看到讲吼，这个是 Reuters 即阵来个吼推测到这个消息，咱嘛看到讲这个 Lockheed 吼，这个 Martin 这个公司有这个 HIMARS 这个德国吼，咱讲火箭炮这个系统，另外嘛有 Boeing 吼，以这个 AGM-84HK 啦吼，还有 Slammer 这个部分空对地这个飞弹，然后还有 Boeing 这个 F-16这个战机外部这个传感这个配备啦吼，咱看到吼，这个部分真正介重要，就是讲吼，这个 F-16吼会当到倒位，就会当及时传吼，迄个当地这个资讯吼，互咱当地咱台湾吼，这个国防部也好，空军也好，这个资讯拢当收会到啦吼。华府这个消息人士嘛指出讲吼，亲像讲海上卫士无人机，讲智慧水雷，也讲这个暗地这个鱼叉飞弹吼，拢对台湾军事案。连咪吼都会来批准吼，所以咱国先来请教咱的副研究员吼，咱讲空对地这个飞弹真重要，尤其咱头拄嘛讲到吼，虽然金门这个海峡吼可能无遐尔重要，但是咱嘛讲到即阵大陆也是讲中国因咧做就是讲吼，真正要上岸这步吼是上尾啊，但是因即阵嘛咧发展咱所讲的这个无人机啦吼，就是要破坏咱第一线。但是咱有这个空对地，也是讲这个其他的这个武器，咱有啥物这个优点伫咧无 ？OK， 较像样吼，这项武器就是这个 AGM-84HK 吼，那个 Slammer 空对地飞弹吼。伊讲起来，较像样是一种攻击性的武器，是吼，也配备伫咱的空军吼。不只是讲对于海上的这个船军舰咧进行的时阵，咱会使实施这空对地的这个攻击。那假使讲较迫近伊的迄个近化的时阵，假使伊有集结伊有船团准备的时阵这嘛是咱台湾会使实施攻击的这个一个机会所以某种程度来讲，伊对台湾的这个攻击的力量确实有增加，有提升。另外就是这个迄个海马斯这个多管火箭系统咱顶回我捌讨论过，就是伊这个飞弹的这个距离为较早的这个差不多，咱台湾伫这40，当然你按伫迄个金门，当然会使差不多是45公里，会使攻击到对方。但是咱伊这海马斯的系统会使来到200公里以上的这个距离。是。那安尼来讲对台湾来讲，你会使按伫迄个平湖，还是按伫咱西岸。对台湾的这个攻击能力当然是有一个提升。是。而且若布置伫咱台湾本土来讲这个防护的部分咱会使搁做较好的。射程200至300公里，遮尔长啦就是讲这个咱范围守备的范围会当个扩张扩大啦其实咱头拄嘛讲到，这是美国国会这个部分啦真正咱讲美国过去有这个对台湾6项保证，甲这个咱讲台美关系法咱嘛看到讲这个部分真正非常重要，尤其咱看 Reuters 顶个月就放出这个消息是7项，即阵美国国会已经批准3项是毋是这个因素？美国嘛看到讲台海真正无平静，咱继续来请教咱的国城教授啦咱看到这个部分，美国稳准着对台这个6项措施也是6项保证也好啦就是讲甲因这个美国国内这个选举有关系吗？还是讲真正看到讲中国对咱尤其是国庆了后，真正伫遐起武康的动作真正侪咧。我想这甲美国的选举可能关系无大。OK， 因为对美国来讲伊本身的国防的这个预算是非常之大。差不多一年6、7千亿美金。是。所以对美国国防的公司来讲伊本国的这个订单才是上大。OK。卖互台湾的讲实在占一丝啦部分尔，所以对美国来讲这其实也是爱增加台湾抵抗防卫中国的实力。是，我想这是一个事实。第二这3项物件其实武器是2项，一项是装备。是，讲实在伊虽然看起来伊的这个范围是头拄这个陈教授讲的真好，是增加真大但是咧，因为台湾较细，中国大，而且政治上，咱无可能主动对中国发起攻击。所以讲，这个武器虽然是比过去的较有效，但是咧，不管如何这是一种防卫性的武器。因为政治上，咱无可能去
攻击别人嘛，攻击中国。所以讲，这个用起来虽然伊比过去的武器更较勇、更较强，但是本质上也是防卫性的。OK。但是咧，我感觉有一个重点，就是咱台湾每一年甲中国或甲美国买武器，这对台湾的防卫当然是非常的重要。但是咧，到底是买什么武器？这个 priority 就是你先要买啥，第二买啥， OK 买偌济，偌济的这个资源放伫遐这实在是需要过较济的这个计划。唔是每一遍咱都是亲像中奖共款，就是这个美国这个今年要买啥，然后咧偌济，这个拢是爱美国宣布，咱才知影。亲像咱过年的时阵，这个正月初一去，这百货公司买这个福袋共款，买着福袋，佫知影佫内底是啥物好物件。美国输互你运厝就对啦。正常的国家，亲像日本、韩国一定是每一年伊拢甲国会报告，咱今年爱有买啥物武器，增加啥物款的装备，然后国会通过这个经费，国家美国或其他国家去提出。我看这个是台湾已经民主化已经真久啊。应该伫这方面爱增加较济这个民间，也是这个军方以外这个文人的这个对国防的计划的参与。OK。加这个了解，我想这是较非常的重要。有影咱嘛讲着甲美国买这个军事武器的这个买卖其实牵涉着咱讲外交的这个战术，也是讲咱这个国内政治也好，国外政治也好其实拢相牵连但是咱嘛讲着这个军事武器的买卖蔡英文总统上任甲川普即阵4当来已经差不多7届但是咱嘛有听到另外一种声音，就是讲中科院即阵因为这个军事买卖一直甲美国买咱即阵中科院拢无新的这个订单，嘛造成因的这个困扰但是咱讲有的武器，咱的这个设备也好，也是讲技术也好，其实袂输美国但是若是牵涉着讲咱就是要甲美国做好朋友，台美关系要维持，就要靠这个军事买卖的这个关系，真正就省断着咱家己中科院继续，咱请教咱的这个文团会副主委。确实是安尼咱台湾即马因为咱台湾甲美国的关系军事的合作，有当时嘛是足重要，有当时嘛是足无大的确实咱的中科院飞弹的这个技术是足成熟的足强的。不过即马就是讲美国在这个时间卖这个武器，确实嘛是有变强，这嘛是事实譬如讲咱拄则讲的飞弹，虽然讲伊是讲变做咱讲攻击性其实这应该是讲自卫反击啦。OK。这嘛是讲咱配合咱的国防战略原底讲第一级 first strike，变做自卫反击，伊有伊的意义就是讲我若是感受到威胁的时阵我能不能够先把对方的可能对威胁我的这武器先把它摧毁，增加对方攻击我们的成本。上主要就是讲，咱本岛会当甲咱家己保护嘛，对对方若是想要登陆进前，包括伊的载具，包括伊的攻击的武器，咱都会当最大程度的去甲伊损伤安尼。所以讲，伊是为伊的战略意义，这是无毋对。不过我嘛就同意，这咱的国城老师伊拄则讲的就是讲，咱大概拢是讲，咱的战略是啥物？咱大概常常咧问咱家己的战略是啥物？啥物嘛是有当时是多重防卫，有当时是啥物。毋过拢常常是讲毋过啥物时阵会买到啥物物件，无都到位。咱都大家问讲，会啥物无共款？所以讲，咱的无确定的这个状况，常常是出现。这当然甲咱台湾特殊的国际情形，这是有关系。毋过咱会当将咱的安尼这计划先讲好势，互大家知影有准备，因为这关系到就咱家己。内底国内家己的信心啦，咱台湾人家己的信心，军方到底为何而战？为什么而战？为什么战略而战？这嘛影响到咱的讨论的啥物征兵制、募兵制，这些问题，伊拢是有牵连的物件所以讲这是实在是足重要的。不过咱嘛是爱呼吁一下，中国大陆虽然讲伊有伊家己的可能的问题制造咱海峡两岸的这紧张。不过咱嘛是讲我们不赞成无赞成任何的
对咱台湾的军事的威胁啦，这是咱拢不得见的物件。是，咱们看到今年下过这个台海中线这个部分已经超过30几届啊啦吼。咱们看到这个动作尤其中共直接起无空，咱的这个防卫性的这个武器一定嘛是充足，但是即阵咱嘛讲到这个军事武器的买卖真正。那有必要，就是爱向美国来买但是咱家己中科院家己当生产，咱就当家己使用咱这个中科院的这个部分另外，咱头拄嘛有伫影片内底看到讲蔡英文总统头一摆伫 Tech Republic 的这个部分讲完2000的这个论坛内底这个录影演说，伊批评讲中国趁这个疫情对内对外拢咱讲扩张扩张有真侪种意思，咱看到过去伫咧中印冲突也好，还是讲台海这个部分也好啦其实还有因这个新疆内部这个问题等等，咱们看到讲欧洲也好，还是全世界也好，自由世界、共产世界已经分做真清楚。咱们看到讲伫咧8月来台湾访问的这个参议长Czech Republic 的参议长这个韦德奇啦伊讲这个少数的这个民主党伫咧议会大选赢到27席，这个26席啦所以咱讲到97%的支持度啦代表 Czech Republic 的这个人民对抗独裁中国的这个自由民主的价值啦其实另外咱嘛讲到。这个前日本首相安倍晋三啦有人讲伊是毋是退了首相以后要来台湾来做访问啦其实有人讲到美国和日本、澳洲、印度、台湾5个组织要成立一个，亲像这个北约、NATO 这个部分小北约即阵已经成型嘛是阻挡中国扩张的这个一个联盟。另外咱看到美国日本印度、澳洲。还有这个4国这个外交部长的这个会议嘛共同要来保护南海、东海，还有这个喜马拉雅这个山区啦中印边界甲台湾海峡避免受到中共的这个威胁继续，咱搁请教这个梁朝教授啦咱看到这个欧洲动作咱搁有这个革命日本美国、欧洲甲这个印度这个部分咱看全世界头拄我嘛讲到共产世界。自由世界，这个真明显这个区别你安怎看？OK， 在讲这个问题之前我想讲要个小可补充者，就是讲咱国际关系内底我有咧讨论，就是讲，头拄咱讲到武器是防御性的武器，还是攻击性的武器？但是在迄个互相迄个威胁的双方来讲你所有的这个防御性武器，对我来讲拢是攻击性的所以为北京的角度来看台湾有任何防御性的武器对我北京来讲，拢是对我有威胁的。对我要来你统治，还是要来统一拢是阻碍的。所以对我北京来讲呢，拢是这个攻击性的武器。所以伊嘛无允准台湾会使有这个防御性、防御性的这个武器。所以这点来讲台湾其实伊来讲增加有一寡较有攻击性的武器来讲就那像头拄仔咱所讨论的是咪伫一开始会使进行这个源头打击对台湾会使增加一寡较先发制人的这个能力另外会使增加对方会使思考伊也真正要攻击台湾的时阵，伊的成本是咪爱提悬若讲到即马，你讲欧洲也是日本、亚洲的即个情势来讲较像影伊对台湾来讲是有一个真好的一个环境搭咧迄个生定即个部分讲起来较像影就是台湾伊过去一直拢强调咱的自由、民主、人权在这个部分呢，咱无讲去主动要刺激。北京也是讲要迄个刺激这个西太平洋这个区域的这个安全的这个问题所以整个来讲我讲欧洲搁这个日本而且日本即马咧 organize 这个 Quad 这个四方的这个会谈较像影对台湾来讲，也是对台湾的这个安全来讲，有是真好的一个环境咧造成咱嘛讲像头拄仔阿明所介绍这个日本美国、日本、印度、澳洲这4国的外长的这个会议其实美国国务卿蓬佩奥伊讲
其实即个四方会谈吼，也是四方外交部长的会谈，伊并毋是讲是迄个美国甲中国的一个对抗，是实际上伊是一个自由民主的即个体制的国家，甲即个威权的即个国家的一个对抗。OK， 好，所以咱咧看的时阵，其实伊毋是干那讲哦，美国甲中国之间，其实伊是吼咱即个世界的即个自由民主的体制，甲即个威权的体制的一种对抗。是啦吼，咱嘛讲到吼，头拄仔即个蔡英文总统去参加即个论坛内底吼，特别讲到吼。趁着即回疫情在扩张啦吼，啊，尤其咱讲疫情正前是咱讲双边即个贸易战，美国甲中国啦吼，啊，即阵咱看到因为疫情吼，即个态势有淡薄仔转变。过去吼，有当时啊，咱讲吼啊，即个美国咧摧毁吼，咱讲过去的即个和平即个主义，即阵吼是拍因两个吼和平的即个主义啦吼，啊，咱看到即个部分。啊，即个咱头拄嘛讲到自由世界、民主的即个世界，啊，即阵吼，大家拢已经认捌到中国的即个体制啦吼。继续能够请教张教授啦吼，当全世界看到中国的即个本质哦，真正大家会趋向这边吗？还是吼真正买手也是国家利益为优先的？我想这是中国的这个，即摆就对亚洲的野心吼是足明显。OK。但是咧，咱嘛爱注意到一件代志，就是包含美国本身吼，甲日本吼、澳洲吼，其实甲中国嘅贸易吼，也是非常之大。有影。所以讲咧，吼，伊个国家讲完全爱徛甲中国对抗嘅路线吼，其实咱爱需要观察啦。第二是吼，即个头拄仔即个陈教授讲甲真好吼，这是美国甲日本。吼，即个澳洲、印度吼，爱增加合作，吼，这是一个事实。但是咧，美国甲日本本身伊较上早就有即个安保的条约，哦，甲澳洲伊嘛有美国、澳洲甲以前纽西兰的即个条约，吼，甲印度来讲，印度本身就是一个军事的大国，伊本身有。即个核子的武器吼，所以吼，伊嘛是一个非常大的即个军事的即个强的国家吼。所以对因来讲吼，伊增加合作吼，甲是毋是真正要变做一个国际组织来对抗中国吼？这其实按来需要观察。OK。然后咧，咱台湾吼，讲实在甲印度的关系、甲澳洲的关系、甲日本的关系吼。即嘛也是非官方的关系，所以是毋是会当更发展到军事甲安全的合作吼？这我看吼，不管台湾什物政党执政吼，可能佫有非常侪的工课爱做。有影。这是第二。第三就是吼，因为台湾本身咱上担心的物件，就是中国对台湾的武力的攻击嘛吼。是。所以，咱台湾本身的这个军事的发展吼，是毋是会当家己吼，会当讲抵抗到其他国家来协助？毋是讲吼，完全就是想要爱靠其他国家吼，变做其他国家一种的保护吼。这我看是非常的重要。吼，毋是讲其他国家反对中国，就一定爱来支持台湾。是。反中甲这个侵台吼。这是两件代志，尤其是咱台湾吼，伫上侪物件、上侪国际上的政策，亲像日本伊上烦恼的是钓鱼台的问题，但是台湾对这方面的立场，甲中国其实是较接近。然后咧，澳洲伊烦恼的是这个中国伫南海的航行的自由，甲南海中国的这个领土的诉求，但是。咱台湾因为是徛喺中华民国嘅立场，所以伫这方面是毋是有法度真正甲其他国家超过中国嘅立场来合作？这我想伫咱嘅外交方面袂当讲100%非常嘅乐观，就认为讲其他国家一定爱来支持咱。是，我想这是这个台湾咱伫这个看这个政策看国际嘅发展嘅时阵也是爱本身要有较清楚的认识，我想是上重要。有影吼，讲到这个国际这个情势吼，其实拢有甲这个利益关系。头拄仔这个张教授嘛讲到吼，亲像钓鱼台这个部分吼，咱含这个中国这立场较晚吼，因为这个日本嘛是讲这个钓鱼台是因的嘛吼。另外咱讲到吼，国际现实
有当时也是反共无要反中啦吼，尤其中国人民来讲吼，因嘛是受压迫的一群吼。但是咱看到这个部分吼，过去咱咧讲啊，国民党内有真侪种讨论，就是讲中国国民党，这个中国要退掉的无？啊，咱今日看到上新的是，咱看到这个过去啊，国民党的这个主席。前主席洪秀柱伊去到的这个第3届海峡两岸青年发展论坛内底啦吼，特别来强调讲9二共识，又搁是这个定海神针吼，伊嘛讲吼爱互大陆同胞吼熟悉啦吼，嘛互台湾人民知影，世界上的其他国家来知影吼。假使讲吼头前的路歹行，但是有人吼也伫咧两岸和平的道路上吼来去奔走吼。继续咱来个请教咱的赵新兄啦吼。其实咱看到伊讲安尼话嘛无毋对啦吼。两岸爱寻求一个和平，但是咱看到台海都毋是遐尔和平。虽然这个寻求的这个道路顶，亲像伊讲的路歹行，咱嘛爱去行，但是伊要行的路是统一这个大目标啦。但是咱即回嘛看到讲台美复交国民党提出来。国民党内嘛有受到这个党内的这个批评，咱嘛看到国台办有伊的这个批评伫咧，你安怎看咧？其实对国民党来讲，咱的路线就是讲，咱英文讲叫 double engagement， 就是两边拢爱接受啦。所以讲，咱对美国这个同盟的这个关系、军事合作，这是一定爱的。这几十年来拢是安尼，无改变过啦。讲实在是安尼。啊，我对大陆就是讲，咱有一句话就是讲，军事卖互大陆受到关，啊，毋过战略政治卖互大陆受悲观啦，就是安尼讲，就是讲咱政治的接受，阁是爱继续来维持吼。尤其是咱讲对话无一定有共识啊。OK， 吼，啊，毋过没有共识一定爱对话，因为爱互相爱了解，吼，若是有代志发生的时阵，莫讲误判啦，还是讲你的想法是安尼，敢你对我有敌意安尼，其实。可能无嘛，可能台湾，咱讲台湾想要，譬如讲即摆个飞弹，对无？飞弹，可能讲哎，是毋是要拍咱的福建沿海是安怎？安尼你有接受你就知影，咱毋是这意思，吼。但是防范阮家己，你无甲我拍，我袂甲你拍，安尼就是安尼。所以讲维持这个管道，民间的管道，咱是感觉讲这有，阁是有必要的，吼。这是咱安尼的想法，吼。啊，不过上主要的就是讲，咱希望讲未来。会当承认讲吼，咱两个是平等尊严，莫讲贬低啊，是讲你是一个我的一个地区安尼吼，咱对咱台湾人民安尼听起来是心情是足歹的，讲实在是安尼，啊，所以我们一方面要坚持爱接受。一方面坚持要对话，但是呢，不能说是被人家贬低啦。我感觉这是最重要的代志。有影头拄仔这个赵新兄讲的吼 ，double engagement 吼，对美国也好，啊对中国好，拢有一个真好的交代吼。但是咱看到，咱昨嘛讨论到这个国庆吼，咱看到这个相识这个演说吼，蔡总统已经吼寻求和平对话，咱讲吼徛伫尊严吼。对顶的这个立场，咱嘛讲到吼真正，但是伊安怎回应，就是讲吼强机，也是讲强军吼继续来去遮演习，咱嘛讲吼这个间谍啊，咱昨嘛讨论过，但是吼昨暗共款吼中国官方媒体、中央电视台。爆出着啥？民进党前主席吼进前的一个助理啦吼，叫做郑武钦啦吼，郑武钦啊过去咧吼，讲吼伊去中国来探情报做间谍吼，去年4月已经强掠吼，毋过这抖音台本人是讲伊从来都毋捌这位郑先生吼，伊嘛讲吼行政院长，咱嘛看到讲伊嘛批评讲中国卖用吼安尼乱按罪名这个方式吼，真正无大办吼，先做来看。中国认真讲，查到几落报件台湾间谍情报机关窃密的案件，中国官方媒体央视一直咧报道台谍案。12暗暝黄金时段节目指控台湾人郑武钦不担任前民进党主席杜英台助理，敢若是和国安局、军情局吸收，伫中国做间谍行为，并且收276万的情报经费。伫2019年4月去中国的时阵被逮捕。其实我是可以理解中国大陆政府的心情，因为没有一个国家能够容许有人在主张分裂国土，我是明白的，对。那我知道是说我做这个事情对中国大陆是有伤害。郑武钦更伫台谍案，对进前被指控间谍罪，中国强调已经正伫反映审理的阶段。不过杜英台一个 FB 访问两个人的关系，强调无实在郑武钦也无做过伊的助理。行政院长苏贞昌是批评中国。常常用无影无迹的方式做恐吓、污乱，毋是大国的行为。也讲台湾已经无做指派台谍到中国的行为。台湾已经不做这样的事情，而且我们也不必做这样的事情。所以我自己是新文化工作队的，曾经担任过队长啊。
那这20几年来，我们举办过那么多的营队，我就对郑雨钦没有印象啊。民进党回击讲，央视的报道扭曲事实，同时也对两岸关系有正大恶意。就央视安排张钦接受访问，对镜头认错认罪等做法，刘委会批评电视认罪做法完全不符合正当的法律程序，也是恶意侮辱台湾人民。刘委会严厉谴责。中共一再恶意政治炒作，假借国安借口打压台湾交流人士，并诬陷我方从事间谍行为，刻意破坏两岸关系。外界关心台湾后续的发展。刘委会甲海基会讲，目前无接到张钦家属的反应，或者是要求协助，会去了解实际情形了，提供家属可能的协助。记者综合报道。昨昏咱看到是李明基，这回咱阁看到是这个前民进党主席杜英台身躯边的这个助理吼，咱讲中央电视台讲吼，小连续3天又阁要有这个间谍案这个部分吼，安尼一个逼一个，伊嘛讲吼，昨讲超过100外个案吼，拢来这个咱来收网啊吼，咱嘛继续先请教咱张教授啦吼，咱看到国庆头拄咱过去有讨论过啦吼，这个回应就是讲咱看到的国庆，咱已经和平要求对话，即阵咱看到的竟然是这个中国用这个间谍案来去做回应啦吼，真正咱来讲是这个授条子啊，讲要和平吼，求对话吼，伫路上安尼来走撞，敢有可能？我受这本人的个人的政治的立场吼，应该是爱尊重，因为伊去吼，伊就代表讲伊要追求和平，安尼假使有真正有和平嘛，毋是一件歹代志啦吼。但是咧，对于总统来讲吼，总统伫10月10的时阵，伊讲的话是希望对等甲尊严嘛吼。其实咧，咱也是希望吼，爱强调国家对国家啦。是。因为尊严讲实在是一个主观的认定。好，你认为讲我有尊严，好，我就有尊严嘛。吼，这甲这真正国家主权的地位无一定有100%的关系。讲对等。对等讲是在党对党嘛是对等啊，嘛是同款的地位嘛，所以这个我感觉总统其实对于这个这个立场上来讲，还是较软一点嘛这个第二就是这个讲到足侪台湾人互伊掠去其实这本身就代表讲台湾人伫中国本身的这个安全甲法律的这个保障是无够啦。是因为长久以来以前咱是靠这个两会，就是海基会甲因的海协会这个交流来保护咱台湾伫遐这个权利受到损害的这个保护的工作。但是即摆来讲这个无啥顺利啦。而且咧中国的法律咧这个规定甲台湾嘛无啥共款。这伊本身嘛承认伊这伫中国的这个法治的建设伫伊规个发展来讲，也是较无够啦。所以对台湾人来讲，一定要有一个了解，就是伫中国生活还是工课还是读册本身来讲，这个风险是较悬啦。这对台湾来讲，当然伊即马讲咱的人去底下做这个间谍对照中国的政策，足侪代志拢是间谍啦。亲像你伫台湾来讲你讨论这个总统的健康，这个凊彩甲批评，这是法律保障你有言论自由。但是你伫中国凊彩批评这个领导人甲伊了解伊的健康的资料这可能就是间谍啦。伊个法律的概念甲咱无共，所以对台湾人来讲除了家己爱注意尽量无讲一定需要卖去以外讲实在是无较好的办法啦。但是这个我嘛认为讲这个行政院的这个苏院长嘛讲嘛，亲像咱最近一个这个人去中国的去唱歌嘛伊嘛讲这个是无法度为着生活啦所以我嘛认为讲对于这台湾足侪人去中国咱还是卖讲伊这个就是一定对台湾不利，还是爱卖掉台湾。但是本身的安全可能嘛是爱家己爱注意啦。政府可能会当提供的保障是非常之少啦。有影尤其咱讲这个两岸对话，即阵是无的啦再这个咱讲去台湾，去台湾人去到中国，遮做生意也好，还是讲真正去入境也好啦拢有这个人身的这个危险。咱头拄嘛讲，中央电视台伊讲即阵连续3天拢要逼出安尼
避孕罪的这个部分吼，咱个请教赵先生，伊真正是吼，你感觉伊是避孕罪还是家己认罪咧？其实吼，这以早的时阵哦，其实就有足侪学者吼去遐也莫名其妙吼，去人限制伊的自由，这代志是足侪。咱以早咧立法院的时阵吼，不管是哪个还是请咱进党吼，拢受到即款的讲投诉吼，毋茫咱会当和因斗相共。啊，毋过即届趣味的是讲吼，即届的大陆是用足高调的方法，是啊，吼，安尼就是录影带啊，就是央视啊，吼放送安尼出来，这有一个可能有一个政治的信号内底，尤其嗰咧10月10号吼，咱讲咱中华民国的国庆日吼。所以讲，咧是毋是内底中国大陆内底嘛有无共款的声音，嘛是有鹰派甲鸽派伊咧相争吼。啊，可能大概咱咧国际关系的时阵，若是讲咱以巴和谈的时阵，大概要和谈的时阵，就有一寡较鹰派的制造一寡冲突吼，自杀炸弹啥物的。所以讲，这个时阵哦，我们来判断的这个局势的时阵吼，爱有一寡的咱讲定力啦。OK。可能有人就是。无希望讲在和平的气氛会当继续的时阵，咱国较会坚持吼。内底就是讲中国大陆毋是铁板一块，吼。那如果说毋茫讲会当和解的人，变做去用安尼的人迫害的时阵，那是足可笑的代志，吼。所以讲，咱当然无认同即款的行为，吼。咱嘛毋茫讲哦，咱台湾人咧大陆的司法咧人权会当甲伊保障。是。啊，毋过咧战略甲咧政治的讯息，咱咪会当讲正确判读。有影啦吼，虽然看到中国内部可能有无共款的这个意见吼，继续咱个请教咱的这个研究员吼，咱看到就是讲，这回这个间谍案吼，伊凸显的除了是咱讲文攻武吓，伊可能是文攻的这个部分啦吼。咱嘛看到讲，少年线若是安尼一直有避孕罪吼，还是讲吼家己去自首，安尼这个消息一直放出来，伊对中国内部来讲嘛是一种宣传。对台湾，尤其是一种宣誓，讲吼台湾你就是莫做遐超过。我除了吼军事上我继续甲你演习，但是我这个吼内部的这个宣传，对你的宣誓我也是继续。我感觉吼，迄个间谍案这个部分吼，其实是一个做典型的这个政治作战， OK， 政治的作战吼。这个部分当然就是讲，你看哦，我会使掠到你的间谍无？是。所以你伫大陆我这边所布的这个任何的线吼，可能拢我有迄个掌握，吼，然后我会使来你破坏，然后把你的人掠起来。所以某种程度来讲吼，较像影像阿明所讲的，除了这个武侠这个部分来讲。伊是一种文攻，是，吼，但台北讲，你看你的人伫我遮，你安那安排，我其实拢有，吼，有咧看啊，有奖嘛，会使甲你扣起来，会使甲你破坏。所以某种程度吼，较像影，伊是对台湾足侪方式的即个文攻武吓内底的一个部分。是，我感觉伊是一个足典型的一种政治的作战。有影啦吼，咱头拄讲到，这是一种这个政治的作战，咱嘛讲到这个中共这个文攻武吓啦吼。啊，过去咱嘛讲，咱真正毋是这个防哈假啦吼，莫看鸟无点吼，其实咱做好真侪种准备。咱头拄讲吼，军事上吼有伫武器上的这个买卖，咱嘛有中科院家己制造这个武器伫咧。咱嘛讲到吼，这回吼因应着讲。可能大海无平静，这个后备你都要动员出来吼。啊，后备动员出来，咱讲过去吼，这个兵期吼，豆豆咧减吼，自2年减到1年吼，自1年减做即阵的这个4个月。啊，另外一种声音就讲啊，即阵后备的这个动能已经无够，所以后摆就要透过教招的这个方式吼，来去遮吼对吼过去咱讲役男也好，还是讲吼已经做后备军人也好，拢甲因揪出来吼。咱嘛看到讲即阵吼新制吼，咱讲2021年就要开始上路啊吼。有分这个志愿役甲这个义务役这个部分吼，就是吼，那是你做职业啊，这个国民吼，你就要延长你的这个吼，咱讲教育调职令的这个部分吼。另外这个义务役的这部分，这个1993年12月31日进前吼，过去拢爱这个做1年的这个兵啦吼。啊，若是讲补充兵，你是家庭啊是身体因素的，就做12天的这个兵就好啊吼。啊，原本退伍8年，也是讲吼已经吼。教育调职令4届就当免除啊吼，会受到影响。咱讲这是受影响的这部分。另外咧有军事训练役啊吼，就是咱讲即阵做4个月这部分吼，真侪人就是在1994年1月1号出世了后，拢是这个4个月这个部分啊吼。所以有人讲吼，这个部分
军事训练役吼，甲过去吼，亲像阿明做一当兵的，还是讲吼有人做2当兵的，这比较起来都无共款吼。咱先搁请咱的副研究员吼，就是讲有诶，虽然咱讲这个后备动员的能力爱提升、爱加强，但是有人讲过去咱去这个街头访问讲若是真正甲大陆搁中国要相战，吼，你会愿意出兵无？有人讲会，但是即阵咱若看到讲真正这个新制要延长2当。即阵变做一当一摆，你感觉这个大家意向会改变无？这我感吼是台湾即马面对一个足有挑战性的一个工课吼，因为普遍来讲，较像遐无啥人有想讲真正想要做兵的嘛吼。美国吼过去以来一定互台湾足大的建议吼，伊就是讲，台湾你本身吼，你的即个兵役的即个年限吼一直咧缩短。是。台湾囡仔嘛袂爱做兵，但是你的边仔是有一个足威胁的敌人伫咧。是。你的后备也无讲真正吼去落实，所以其实美国吼过去即几档吼，伫即个后备军人也是后备动员即个部分吼，台湾足侪的建议吼，敦促吼台湾应该爱认真思考吼，迄个面对即个环境。但是有人就讲吼，美国一个讲，咱就一定爱安尼回应安尼做吗？咱搁先搁请研究员。但是你想看卖，咱即届吼，差不多即个半冬以来所面对吼，中共飞行机安尼不时安尼飞过来吼，咱有感受讲，咱是毋是有可能来到要战争的即个边缘？是毋是会真正讲会发生战争？在即个timing的时阵，咱较来思考讲，咱实际上的兵力吼，咱的后备动员。伫对个，咱较发现，其实咱的后备动员其实是无理想的，是吼。若安尼的话，这个问题吼，就若像讲，好，你今日若无爱做，你明仔会后悔无 ？OK， 恐惊会后悔，所以爱做无，其实应该是爱做，爱面对，爱处理。是。即马上有挑战的部分，就是讲。免哪面对，免哪来处理，吼。其实我是做赞成迄个咱前任的国防部长，嘛是阮的前董事长吼，冯世宽冯部长，冯董事长伊所讲的。假使讲咱真正勉强遐个囡仔吼来做兵，但是因是无愿意，吼。那不如吼，咱好好打募兵吼，这部分打做啊好。先做好了吼。嘿，另外教招这部分哦，较是有影，咱会使打延长。过来，咱来思考就是讲未来战争的迄个形态是啥物款的？是讲真是拢爱靠步兵、靠炮兵尔，还是咱其实嘛爱重视讲科技的部分？尤其咱讲吼，即阵咧发展或者无对等的这个作战方式吼，台湾买真侪武器，咱敢真正需要遐尼侪这个步兵？尤其咱讲步兵吼，可能是真正吼上尾部中共吼已经要迁台这个部分已经打入前门大号，打到咱台湾吼，继续咱搁请教这个张教授啦吼，所以咱真正。若是这个发展无对等的这个作战方式，后备的这个动员能力可能嘛是爱有，但是若是这个教育这个动员力吼，一安尼改落去，真正吼有可能有真大的问题，伫咧无？第一是台湾对中国军事的防卫，可能海军甲空军吼，这种还是重点。当然呢，这个陆军吼是每一个国家军事的基本，所以嘛爱。加强，这是大家拢有共识。是，但是咧，即马上重要的代志吼，是部队吼，即马现役部队的训练啊，吼，甲部队的管理啊，假是你现役的时阵吼，你做兵的时阵的训练拢清清菜菜吼，你把这人甲动员起来吼，每一年7天嘛好，14天嘛好吼，这个意义其实足低的啦。吼，你伫真正正式嘅做的时阵，你着训练就是清清菜菜吼。安尼你把伊个叫倒转来吼，敢有会当较好，吼会当增加偌济吼，这是一个足大的问题。我感觉国防部应该还是重点是强调现役嘅部队的训练。是，其实我了解是美军吼，其实真正上有意见的是咱台湾现役国军的吼，这个训练。领导、管理、后勤吼，这种的吼，其实照美军的标准来讲吼，其实可能连这个阅战的时阵的标准拢无啦，拢无及格了。这是事实，这个大家吼嘛，唔是唔免讲到批评，还是讲这是啥物吼？这个轻重的建议哦。其实讲实在爱了解问题，
了解问题，会当解决问题啦。是。第二吼是即马这台湾吼，因为咱有一种制度叫做替代役。其实真正吼，这个替代役吼，就是这人是免做兵的。这足侪国家拢证明替代役的存在吼，一定影响到现役部队的这个士气啦。OK。因为定定拢是国民为什么义务，就是我做兵，迄个时阵讲做正常的国军甲替代役时间拢是一年一年，但是咧，即马伊运较好，伊做替代役就免动员。OK。我迄个时阵我唔知影，吼，但是我去做国军，我就爱互动员。吼，这讲心理上。心理上甲影响伊个士气吼，这个拢是国防部伫政策上吼，袂当讲你一个一声吼，一个命令吼，就叫人来，就感觉讲吼，看起来吼来训练的人数量有增加，吼，这个就是解决咱的战力的问题吼。我感觉这问题吼无遐尔啊简单啦。有影啦吼，所以绝对毋是看数字吼，讲一档会当26万吼。过去咱讲吼，兵济时阵就发吼，真正爱即个铺兵啦吼，也是讲即阵吼兵欠时阵就开始吼，即个军校也好啦吼，也是讲自愿意吼，伫遐一直扣啦吼。但是安尼拢是无好的即个发展吼，尤其咱看到，咱真正要好好讨论，就是讲吼。有需要的时阵，就要叫人来；还是无需要的时阵，就开始扑吼。这真正拢无应该。咱嘛看到讲吼，即阵吼虽然讲吼5天至7天，即阵要改做14天吼，但是敢真正有需要。咱嘛看到讲吼，这个有当时危机的部分吼，你要提升有这个诱因伫咧，但是咱看1.2倍也好，1.5倍也好，其实拢无济啦。咱看到这个新加坡的这个例吼，其实伊是按照吼，譬如讲有人4万的薪水一个月，有人8万的薪水一个月，伊去扣讲吼，你若是14天，伊就是8万吼。扣14天的钱互你啦吼，所以安尼大家心理上可能都开得过啊吼。但是咱看到2022年1月1号就要上路，咱讲吼，阁要成立一个防卫的这个动员部啦吼。另外，咱们看到讲吼，其实对回咱讲这个教招这个薪资，2022年真正若要上路，咱看到吼，这个陈耀鼎讲吼，明年就咱开始啊啦吼。马文君伊是讲吼，头疼医头啦吼，疼骹医骹啦吼，真正就咱头讲的，无兵的时阵，也是欠兵的时阵，就一直扣。咱讲吕玉玲，伊先来讲爱修法了后，才当通过来执行吼。另外，蔡世英是讲吼，10男子若是讲到36岁才拄役吼，假使讲这个教条的这个延长啦吼。嘛是有真侪人去用排除，连这个这个民进党当然嘛无共款的这个意见。另外咧，这个民进党的立委陈定辉嘛讲吼，这个时间若延长吼，毋若是这个提供这个教育调职令的这个时间吼，点名点将吼，嘛是为着优长吼，真正无意义啦吼。继续，咱阁请教咱的这个副研究员吼。所以咱看到，哪里本身就超袂拄好，尤其是执政党家己遮吼，本身就有意见吼，真正。执行率是毋是问题一大堆咧？我相信，因为即马问题都足侪啊，要杀什么款的版本吼，我有足侪意见的。所以，是咪有可能吼，应该是向大部分较有共识的。好比讲，咱2档较要交接一届，要改做1档一届，吼，互迄个退伍的这个弟兄姐妹吼，莫讲安尼吼，时间久长，怎变青疏，还是讲人出去啊，还是出国了吼，可能我找无到人啊，吼，这部分我感觉有共识的部分这应该是爱做，吼。好，你若讲要迄个改做1档一届，时间是要讲变做14天，还是讲要到1个月？1个月可能有影较伤长吼，伤长啦吼。但是要改偌济时间吼，我感觉迄使去讨论。是。吼，另外我讲薪水的部分吼，这较是有影，应该是爱思考，因为这部分是足实际。是啊。吼，因为咱大家你若讲，若照讲你敢是要互我迄种义务役吼，这边的固定的这种行情，我好比讲我是伫科技界，我的薪水是袂歹，但是我1个月可能失去2礼拜，还是。迄个3礼拜的时间，我 project 嘛个延长落去。嘿，我工课嘛是爱做，对无？我本身的这个收入吼损失对我来讲，较是应该是做实际的一个冲击嘛。所以我感觉有时无毋对啦，你吼会使甲咱国民讲，这是爱国主义吼，你爱台湾啊啥。但是有时爱台湾嘛是爱有足侪实际上的这个实施，也是政策来搭配，互咱的少年有这个动机，有啥开始想要倒来来
从事这些教招。是，我相信吼，真侪台湾人吼，听到讲，若是台海真正无平静的时阵，第一句拢是发出我一定要上战场吼，为台湾来付出。但是这个付出吼，真正背后要透过真侪种这个训练的方式，也是讲，亲像咱讲的这个教育调职令啦吼。但是教育调职令伊本身吼。有伊的必要，但是伊训练的这个目的，也是内容到底吼，创着什么物件吼，其实也搁大家拍着一个大疑问吼。尤其吼，真侪做过兵的人嘛，知影吼，去遐训练有当时啊，就是吼拍纳凉也好啦吼，也是真正就叫你出公差等等的这个部分。但是咱嘛爱肯定讲，即阵真正吼国军有新的这个一种想法，但是嘛有人讲着吼，国军现任的这个配备也好，也是讲后备这个。配备根本就是两种无共款吼，所以伫即个方式若拢无改变的话吼，你去做安怎这个教育调职令新制嘛是共款意思啦吼。头拄咱讲张教授嘛讲到，其实这个训练的本身，训练的这个内容，若是甲过去吼，真正是安尼真老草的部分，真正你去安怎做2年一改变做1年一改，拢真正无迄个必要，无迄个意思啦吼。所以这个国军的这个思考也是讲执政党要杀讲2022年啦吼，其实真紧的，咱嘛看到讲过去伫咧前线这个大过这里位讲，哪当进行就开始进行，但是这进行你的配套若是无完全无校正，其实对这26万人拢是一大伤害啦，尤其会伤动到这个大家爱台湾的心。非常感谢3位来宾，嘛感谢乡亲好朋友收看，咱马仔再会，拜拜，感谢。